讲啊，错还理直气壮，我不懂。然后呢？你要上新闻是不是？是你现在拿下口罩壳才是你没礼貌，你有没有水准？现在没水准的是你哎，你先咳出来的，我刚刚都没讲话嘞。干嘛？然后心态又不好。心态不好？你插队跟我讲心态不好。反正你们就是插队啊！什么叫插队？没有插队吗？你们刚刚就是离开啊！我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哎，你说写不写名字嘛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我今天去7-Eleven买东西，我拿东西我不能插队，我要去后面排队啊！你走开，你如果到旁边去的话，你再回来，我们不会讲话，因为我们知道你排过。我排过，可是就是要重新排。你说到这理论规则，这是规则。什么？你要不要去问谁排？你去问啊！你去问后面排队的，离开就是要重排，不是？你去问，你去问啊！你们自己做错事情啊！我干嘛问？天哪！你们就是一直讲小孩子倚老卖老。我比你老太多。就是因为倚老卖老才丢脸呐！这不叫倚老卖老，就是倚老卖老，规则都不知道。你要继续讲啊，错还理直气壮，我不懂。然后呢？你要上新闻是不是？是你现在拿下口罩壳才是你没礼貌，你有没有水准？现在没水准的是你哎！你先咳出来的，我刚刚都没讲话嘞。父母家教不好。干嘛？然后心态又不好。心态不好？你插队跟我讲心态不好。大家都知道我在咳嗽，我跟你讲，我不会对着你咳。我也不会对手，我可以这样低下来咳啊，我也是尊重。你看他那么难过，他也是乖乖在排队。你刚刚去那里，冷到没看到？不好意思，就是没有，因为你已经离开了。你站在这边，我还知道你在这边。家教这样，天哪！你讲家教，老人家不要这样子一直讲谁是小孩活多久，你们自己没有遵守规则，就是没有遵守规则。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它能够真的帮助你做好环境跟物品的清消。那像我们中天呢，全天摄影棚呢都是不停的以水神雾化器来喷这个水神，保持整个空气的安全。那随时喷的话呢，水神随手喷这个部分也非常适合。去哪里买呢？都可以到快点购。